瞧把这家伙给困了，往这一坐，想睡又不敢睡。你看这两个眼睛不停的在打转。你看人家别的小朋友直接找个地方一睡，这家伙粘人，看到吗？他不敢自己在这睡，他都得找他去啊，非两个小家伙粘在一起啊，那才安心的睡觉，看到了吗？哎，就你这点小心思，我还不知道你吗？是不是？你瞧这两只小家伙依偎在一起睡着了。这俩小家伙呢，出生已经有40多天了，你看体型的话只有巴掌那么大，因为父母本来就不大，所以说生的小狗体型就小一点。不过呢，别看我们体型小，但是月份还是有那么大了，看牙长得还是挺快的。你瞧这家伙给困的，怎么折腾都不行，是不是？这眼睛掰开，还困着呢。这睡觉的这小模样给困的，是不是？随便撸，睡觉睡得还挺沉。行了，你俩在这好好的睡觉吧。